哎，铁柱，你觉得黄刀白起打得过吕布吗？这玩意儿得看操作吧，反正我是不好打。最近也是有很多粉丝朋友私信我说，他们一拿坦边，对面就玩吕布，搞得他们一点游戏体验都没有。打吕布嘛，你只要前期躲他一个一技能，对吧？把他一技能一躲，他拿什么跟你打呀？游戏体验很差。完了完了，吕布要一闪我了，谨慎一些。我就清第一个兵啊，他不闪，勾引失败，但是问题不大。假装要清另一个，一个回旋走位躲他一技能，成功骗出来吕布的闪现。打吕布这种稍微笨重一点的英雄，就是注意别被他的二技能吸到，只要别被他减速，他的一技能就非常好躲。你们说经常被吕布消耗，应该是这个样子，他吸了你一下，然后再砍你就非常好砍了。吕布都没有闪现了，半血压线还敢压这么深，就他这点血量，瑶瑶公主来都能把他抓死。坦边打吕布也没有什么特别好的办法，就只能这样苟着，然后尽量消耗他的状态，等队友支援。他没闪现跑不掉，想跟我换掉，我们再躲他一个一技能、二技能，王者之钩直接把他带走。那这个时候你们有可能会问了，我什么时候能有会支援我的队友啊？其实想让队友支援你很容易的，要么你就多给队友发信号请求支援，或者说你直接带个惩戒，买个黄刀，谁来支援你就可以名正言顺的吃你全部的经济，因为有黄打野刀的这个被动在嘛，那中路打野都抢着来支援你啊。那铁哥，我的铂金队友都不知道黄打野刀是干嘛用的。这个他不知道你就告诉他嘛，你帮他科普一下，这样他不就上来帮你了吗？残血玄策，我一个大招。别紧张，我就是看看玄策死透了没有。回到线上，依旧打不过吕布。这个白起前期他并不强势的，你要认清这一点。不过问题不大，吕布这个河蟹他肯定是拿不到的，他的经济肯定会比你越来越低。吕布这个英雄大家都知道，出破军的，成蟹很慢，但是白起出的都是防御装，防御装普遍要比攻击装便宜。只要你不是特别的逆风，一般在12-3分钟的时候，黄刀白起就是六神装了，但是那个时候的吕布最多只有4-5件装备。坦边和吕布的强势期是完全错开的，坦边普遍都是中期强，而中期的吕布往往都在憋破军，这个时候是他们最乏力的时候。当然了，也有很多吕布选择先出无尽的，那这个时候要看运气啊，要是打出暴击来还好，打不出暴击来还不如憋破军呢。你说是不是啊，云中君？就拿白起为例吧，我觉得是7分钟到12分钟这5分钟之间，白起是可以打得过吕布的。这边把兵线清掉之后，吕布过来给了我一刀，我残血了，那我得吃你的能量果啊！把能量果一吃，哎，我血更少了。那你说你吃它干嘛？这你不懂，这是我们对抗路的尊严。只要我把他的能量果吃掉，我还没死，那我就是赚到了。这边玄策过来抓我，相同等级的玄策抓白起根本就是来刮痧的。就算一二技能全没有，只用大招，他们也越不了我的塔。玄策打我300多的暴击，我一技能回900多的血。这波越塔，他们也是成功的压低了自身的血量。刚才我就说了，出了黄刀蹭线是不吃经济的，但鲁班没出黄刀啊，他这就是在白嫖婉儿的兵线啊。而鲁蛋也终究因为自己的白嫖付出了生命的代价。刚才玄策把他背进塔里的时候，我仿佛听到玄策在鲁蛋的耳边说：“这次一定。”再把玄策的红 buff 反掉，没有什么问题。哎，等会儿，为啥吕布的屁股底下有个红啊？这肯定是因为吕布把我们家的红给偷了呀！没有想到吕布翻野的速度能这么快。你可拉倒吧，你带着惩戒也能让人家把红抢走啊？那主要是因为刚才打红的时候，吕布他不讲武德啊，过来骚扰我，那红 buff 更是贪生怕死，在快死的时候直接进草了，我一个惩戒给到吕布头上了。果然这个野怪的走位是最让人琢磨不透的。哎，不提那些伤心事了，现在是开局11分钟，可以看到这个吕布明显已经打不过我了。吕布原地开大，但是我们满能量条高额移速他根本达不到，不过不用去追他。这个时候的白血对后排的威胁是非常大的，下面就给大家展示一波。对面双 C 狄仁杰加西施，等张飞先开团，等射手的二技能交了，我们再冲过去，大招摁住，空中一技能蓄力瞬间大残，这是一个坦克该有的伤害吗？白起这个英雄越塔建议七进七出，不建议在塔里面待着，因为你有反甲，别人打你你就扛塔。不过七进七出效果也一般啊，进一次就得扛几下，我这半管血全是防御塔打的。我们这个阵容对面只有吕布能克制我们，但是现在的吕布只出了一个破军，无尽和电刀还遥遥无期。然后我们就拆塔拆塔拆塔，这边跟卤蛋当着五个人的面弄死一个玄策也是没有什么问题，弄死了还能走，你说气不气人？哎，我怎么拉过来了两个人呢？我把夏侯惇拉过来控了我一下，我真的是。人生建议，白起的二技能不要乱放。这边吕布大招跳过来，然后就被人弄死了，这也是没有办法的事情啊。吕布这个英雄他打经济的能力很低的，只要他前期在线上没有打出优势来，而他又要出破军，那么就会导致这种情况。你说他这点经济这点装备打得过谁吗？我个人觉得吕布这个英雄是需要调整的，应该增强他不附魔状态下的伤害。相信各位屏幕前的朋友玩吕布都会有这样一种感觉，清兵速度不怎么快，打个野怪更是要打半年。我们就抓住吕布这个缺点嘛，就像粉丝宝贝们的问题，坦边到底如何跟吕布对线？能带惩戒的，比如白起、八戒，就跟吕布打经济差；带不了惩戒的，比如项羽，就快速清兵跟吕布比支援。你们要知道，英雄克制从来都不是绝对的。铭文带调和虚空宿命，装备的话就是这一套了，非常好用。只要有经济，全肉装硬刚吕布完全没有问题。